已经八年打造，拥有1000多棵树柱。上海这座购物中心号称是以安徽黄山结合古巴比伦空中花园的奇幻建筑。不过现在它有新称号，2022中国十大丑陋建筑第一名。评审说它长得像一把发了绿霉的金针菇。但建筑师缺乏对中国文化常识的基本理解，导致整体设计意象难以与本土社会习俗和审美心理形成适配。网友吐槽坟头肿瘤如同墓地一般。紧追其后的是河南省科学馆新馆，外观由37000片不同的板块组成，力求展现科技感。值得一提的就是我们这个外幕墙系统，它的材料采用的是呢阳极氧化铝板，也就是我们 iPhone 6手机后壳的材料。可惜它被评为品质粗糙丑陋，让人产生密集恐惧。从上面看，大陆网友说就像一个螺旋桨。第三名是继荷兰之后全球第二座人体博物馆，外形也跟荷兰那座一模一样，造价超过25亿台币，但还是惨遭毒蛇。上榜理由缺乏在地公共意识，不顾文化与环境差异，简单复制西方丑陋建筑成品，造成负面心理影响。网友吐槽，感觉一个人坐在了马桶上。这份榜单每年由大陆多名建筑专家共同评选，入选的还有广州航空轮胎大科学中心，建筑如其名就是两颗轮胎摆在一起。福州的中国虚拟实境 VR 中心就是一个大大的 V。 简单粗暴的建筑美学一一上榜。TV 新闻综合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